卡西。那现在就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怎么样在 IRC 上跟大家保持联系。那就是欢迎大家来到距离黑客松。在我相信大家来这边应该已经对距离黑客松就是有一定程度的了解了。那除了今天来这里参与之外，要怎么样就是跟大家在 IRC 上面保持联系呢？首先我们要先到。我们要先到那个 GDD 的，哎，错啦，一开始就错了，是 hack.gdd.tw。那首先我们要先到那个就是黑客松的那个活动的网页。打开以后啊，我们就会看到在左边的选单啊，就会有很多就是有用的资讯。那这边虽然说可以直接连到 IRC 聊天室，可是这里不好用。那就是要怎么样在回家以后还有办法跟 GDD 的大家保持联系呢？首先我们要到 join.gdd.today， 在这边可以用最夯的那个 Slack 跟大家就是在上面聊天。那在你把你的 email 打到下面这里之后，注册完就可以在 Slack 上面看到 GDD 的那个频道，然后在这边讲话的话，就会被同步到 GDD 的 IRC 频道上。那如果说只是想要，如果说就是不太想讲话，只是想要关心大家最近在做什么的话，可以到 logbot.gdd.tw， 那这边就可以看到最新的讯息。然后左上角的这个选单还可以看以前的讯息，那甚至可以是看更久更久以前的讯息，可以一直到。我可以一直看到2014年，到2014年都有记录。那如果说你是用 Mac 的话，还有一个好用的 IRC 软体叫做 Lime Chat， 用这个也可以加入 IRC 的聊天室。那如果还有其他问题的话，可以在gdd.tw 这边有一个加入行动，这一页会有很清楚的说明，从怎么样挖坑、怎么样寻找伙伴，还有就是怎么样上那个 Slack IRC 都有。那最后就是，反正来 gdd 黑客松最重要的就是吃，还有就是跟大家一起解决问题，然后再吃，就这样，谢谢各位。Thank you.